一天的工作结束了，累吗？在他乡的生活还好吗？这个是我的读本，我在里面读了这样一个故事：一棵有梦想的树。这棵树它不像其他树一样植根在某地，它要去找到蔚蓝的大海。你是这棵树吗？我们一起听听他的故事吧。从前有一棵树，当它还是种子的时候，它就有了自己的梦想。它不想停留在任何地方，它要像鸟儿一样四处流浪，看尽世界。那是老树听鸟儿们说过的世界，它们广阔无边，山的那一边还是山，无数的山，高高低低的山。河流转弯之后还会碰上河，宽宽窄窄的河，它们汇在一起，热热闹闹地流到海洋。他下定决心，不要像树一样根植在某一地方，要走到世界的尽头，找寻蔚蓝的大海。起风了，种子们跃跃欲试，乘着风的翅膀启程。老树大声地祝福孩子们：到远方去吧，生根发芽，好好成长。种子们兴高采烈地出发了，跟着风纷纷扬扬。种子被一块石头挡住了去路，它停下来靠着那块石头，一不小心它睡着了。不过是睡了一个晚上，当他听到雨声醒来时，惊讶地发现他走不动了。种子长出了无数的根须，扎进泥土，头上冒出了芽包，鼓鼓胀胀的芽包。种子陷在了湿润的泥土里，一天天长大，根向着土地，枝干向着天空，种子长成了一棵树，一棵小小的树。他拼命踮起脚尖，他还记得星光下的梦想，而远方无法到达，只能眺望。树悲伤而难过的成长。树不喜欢自己的样子，他讨厌黑暗土地下那些紧密连接的根，牢牢禁锢着他的身体，不能动弹。他怨恨那些枝干，它们太沉重，太扩大，没有鸟儿翅膀的轻盈。风来时，它们只会喧哗，不能变成翅膀。树埋怨命运，这是多么不公平呀！为什么一棵树就注定不能在世界行走，一直走到大海的中央？那棵想看遍世界所有大海的种子，长成了一棵树，他的梦想融化在树的血液里。一天一天，那棵树的叶子和枝干变成了浅蓝色、深蓝色、蔚蓝色、湛蓝色，各种各样的蓝色在阳光下发出奇异的光。树又一次想到了鸟儿，去不了远方，看不到大海，听听鸟儿们的讲述也好呀。于是树打开了树枝，收留一只只南来北往的鸟，那些筑巢的鸟、迁徙的鸟、飞走的鸟、死去的鸟。它们飞过了无数的天空和山川，它们很乐意跟树讲起远方的故事。树不再寂寞和悲伤，它专心致志地听那些远方的故事。海洋中的大鱼会唱歌，金色的沙粒在半空中织成罗网，火在天空中飞快地燃烧。
白色的熊滑进白色的海洋。热带的森林里最稀缺的是阳光。许多年故事，他把自己变成了大海的样子，他早已实现了梦想。现在，他成为远方，他就是梦想。一颗没有到达终点的种子，却长成了像大海一样蔚蓝的大树。也许在梦想的道路上有时会偏离轨道，但是不要着急，只要努力生长，就会到达远方，甚至可以成为别人的梦想。每一个夜晚在月光书房想把我读给你听，明天见。Thank you.